一起等。不是你有没有正形？来来来，你到底干啥来了啊？田笨笨啊，鉴于啊咱俩是情敌的关系，我就告诉你。哎，鉴于咱俩是情敌的关系，你不用说了，我不想听。我非告诉你。我怎么还甩不开你了呢？不是，你咋这么欠呢你啊？那你说吧。哎，田笨笨啊，昨天晚上小米粒发了一条朋友圈，你看见没？我没看呢。惨重，你损失惨重啊。昨天晚上小米粒发了一条朋友圈，还发了一张咱们小区雨中的照片，还写了一行字儿。啊，寄相思风雨中，啊，寄痴心风雨中，难解百般愁，相知爱意浓，情海变苍茫，痴心遇冷风。哎，你说小米粒是不是在等我呢？想多了。啥想多了？我还给他回一条呢，等我啊，我马上就到。田笨笨，我把这事儿告诉你了，你是不是很后悔没看他的朋友圈啊？此时此刻你的心情是不是五味杂陈，触海生波呀？对不住了，兄台先你一步。哎呀，抱歉啊。啊，那你真上雨里等他去了？对呀，我要用我的真心来感化他。你感化了吗？没有啊，感冒了。他没来，打电话不接，后来关机了。然后呢？继续等啊，我等了他一宿啊，等到今天早上彩虹都出来了，都没等来。抱歉啊，啊，人家就是发个感慨，你傻不傻？傻？我跟你说，在爱情面前，变傻又如何呀？来来，你坐这儿，你坐这儿，你坐这儿啊。别说这条腿摔伤了，就算这条腿摔伤了，又如何呀？啊，来吧，来吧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。田笨笨，一会儿小米粒来看我，如果我把这事儿告诉他之后，他能感动不？不能。好，咱俩打个赌啊。嗯。田笨笨，他要被感动的话，你就主动退出，敢不敢赌？敢赌。但是我爸说了，赌博不好。懦夫，你就是个懦夫啊！还你爸说的，你咋不说是我说的呢？以后啊，你别叫田笨笨了，你叫田小诺。抱歉。怎么的？不是，你是不是欺人太甚了啊？怎的？你说怎的？就欺你太甚了，怎的？你别逼我啊！我就逼你了，咋的？我告诉你，王小倩，兔子急了还咬人呢，咬我一，你试试。王小倩，啊，你咋来了呢？顾婶，先等会儿。就凭你的智商，我就跟你赌了啊！赌吧，来吧，赌吧，来，咱就看谁先感动小米粒，别后悔啊！爱不后悔。哎，你俩这是。你咋来了呢？来吃饭来了。今儿啥菜呀？你能不能别闹？你们俩到底来干啥来了？啊，对了，那个我感冒了，我浑身不得劲儿。那你进屋吧，我帮你检查一下子。好的，田小诺，一会儿再聊啊。田小诺，原来田经理叫田小诺呀？对，我给起的小名，好听不？好听。田小诺，你就给我嘚瑟你。王小倩，王小倩，哎，怎么样？王小倩呢？他给我发微信说他让我再看他一眼，人呢？啊？完了，连问都不问我，肯定被王小倩给感动了。哎，对了，笨笨，你在这干嘛呢？啊，我感冒了。你怎么感冒了呢？啊，昨天，我是被为一个人在雨中被雨淋感冒的。为谁呀？还值得田经理为他淋雨？他好幸福啊。是啊，这个人就是你。是我？是啊，昨天我看到你发的朋友圈，
上面有一张咱们小区雨中的照片，上面还有一段文字，这段文字在我脑中久久都不能忘怀。啊，寄相思风雨中，啊，寄痴心风雨中，难解百般愁，相知爱意浓，情海变苍茫，痴心遇冷风。这是一句也没背下来呀、啊。那然后呢？然后我就在雨里痴痴地等着你。为啥呀？因为我想用我的痴心感化你。但是，等到了今天早上的彩虹，也没有等到你。哎呀，我就是发个小感慨。水瓶座啊，都是玻璃心，一到下雨天啊，就有那么一点小伤感。哎呀，你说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为了你，我宁愿变傻。哎，你腿怎么了？在雨中寻找你的时候摔伤了。哎呀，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呢？快来，先坐下。哎呀，真是的你，疼不疼啊？哎呀，疼啊！但是，为了你摔伤一条腿又如何？为了你摔伤另一条腿又如何？来吧，来吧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！哎呦我天哪，这些话说的我呀，自己都想吐了。笨笨，没想到你这么在乎我。当然。谢谢啊，谢谢。哎，撒开！放开小米粒的手，让我来。哎呀，你干嘛呀你啊？我看你这也没什么事儿，电话里说那么玄乎。小米粒，我现在就靠一口气挺着等你呢。啊，田小诺进来扎针了。哎，谁叫田小诺呀？不是王小倩啊，你就真能给我嘚瑟，别后悔啊。他这田小诺怕扎针，我给起的，胆老小了，一扎针嗷嗷叫啊！哎呀妈呀，疼啊！别给我扎呀，我怕疼。哎呀哎呀哎呀呀，老疼！别别轻点轻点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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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咋没喊呢？喊啥呀？王小倩啊，到你了，扎针了。你干啥去啊？我不扎针。你重感冒发烧，必须要扎消炎针。我不扎。我不扎针。必须扎。我不扎。必须扎。我不扎针。哎呀，我真不扎呢。你看，我都跟你说我不扎针，我别，我不扎针，真的。你不扎针你就倒下了，你知道吗？不扎针，你别给我扎，我求你了，别给我扎。我求你，别给我扎，别给我扎。不行。兄弟，别来。哎呀妈呀，别扎呀，疼啊！哎，别扎，快来扎，哎哎。我还没扎呢。你轻点儿，轻点儿啊！好。哎呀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！你给我拔来，快给我拔来，快来！扎扎扎！哎呦我天哪，至于吗？是呗。这扎个真跟杀猪似的，你这。我说我不扎，你非给我扎。哎呀，这不行！你是王小倩啊？啊！我看你比谁叫唤的就欢。你咋病的呀？小米粒，我说我是为你病的，你信不？为我？昨天晚上被雨浇感冒了。那你淋雨干嘛呀？你昨天晚上不发了一条朋友圈吗？还发了一张咱们小区雨中的照片，还写了一行字儿。啊！寄相思风雨中，寄痴心风雨中，难解百般愁，相知爱意浓，情海变苍茫啊，痴心遇冷风。然后你就在冷。
冷不冷的冰已经等我了是吧？对呀、啊，你知道了？太知道了，你想用你的痴心感化我，可是等到了今早的彩虹也没等到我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咱俩真是心有灵犀一点通啊！谁要敢说咱俩不是两口子？不对，咱俩不是天生一对，我都提议了，你信不信？你那腿也是在风雨中奔跑时摔的吧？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。小米粒，你是不是躲在某个角落看着我呢？你有意思吗？咋的了？还咋的了？你把人家田笨笨对我说的话一字不落的又给我重复一遍，你有点创意好吗你？田笨笨，你够阴的了啊！小米粒，他说的都是我的词儿。你拉倒吧。不是。小米粒，为啥我说话你不信，他说话你就信呢？你不能以貌取人呢，不能因为我长得比他帅你就信他的呀？干啥呀？哎，干什么呀你？你别打他，都受伤了。来，笨笨，你坐，慢点啊。真是的你，我给你揉揉，疼不疼啊？疼，老疼了！哎呀妈呀，老疼了！哎呀，疼！你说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呢？感冒了，你还烧不烧了？烧，发烧了！哎呀妈呀，烧烤似的！哎呀呀呀！你能消停一会儿不？哎，我摸摸你头还热不热？热，老热了！烫手，100多度了，摸摸你看看。哎呀妈呀！哎呀，我的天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王小倩啊，你可别喊了，你病的也没那么严重吧？那刚才在屋给你扎针的时候，那跳的比谁都欢。田经理，哎，我需要你签个字。好。哎，笨笨腿不利索，我来替他。好，替他来。小米粒，田笨笨，你行啊！你竹子不是竹子，你是真损呐！啊，昨天晚上我让你教了一宿，编了一宿的词儿，你一字不落的全给我倒走了。小米粒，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我说命运啊！行了，王小倩儿，可别喊了。就你那几句词儿，用编一宿啊！再说了，你不是要跟我赌谁先感动小米粒吗？还赌不赌了？你盗我词儿！行了，别生气了，这我跟你开个玩笑啊。我看你那么嚣张啊，那么嘚瑟，给你点教训。这样，一会儿小米粒出来，我把实话跟他说，这些词儿你跟他说的，行不行？不用说了，田笨笨。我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小米粒，你都听见了？你完了，你完了，你完了，你完了！我问你，你是被雨淋感冒的吗？是啊。那你是为了我吗？那不是。哎呀妈呀！小米粒，你听着没？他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别的女孩。这边追着你，那边追着别的女孩。田笨笨，你行啊啊！脚踩两只船，你不怕船翻了哇？王小倩，你别胡说啊！我没追别的女孩，我不信。今天就当着我们俩的面啊，告诉我你是为谁淋感冒的？那个女孩是谁？到底是谁？是我。王大爷，田经理啊，我到那个给你送的红花油。完事我就到那个物业去了，他说你到这个什么诊所来了，我就赶这儿来了。昨天呐，真亏了你了，我真得好好谢谢你。哎呀，这谢啥呀？谁遇到这事儿都得帮忙。哎，黄大爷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这不昨天天挺热吗？我把那个南北窗户我就都打开了，我就晚上呢上那个广场去跳广场舞去了，突然就下大雨了，这雨下的，我合计完了。咱家那被窝褥子肯定得湿啊，我就赶紧往回跑。哎，正好看见我们田经理帮咱家把这窗户给关上了，从那小梯上摔下来了，这给我心疼的。我带着心上诊所看看吗？你说他说啥都不去。哎，这小子，你王大爷，我以为没啥事儿呢，结果今天早上一起来就是腿特别疼，然后浑身难受。雨淋的感冒了是吧？可能是。扎针了吗？打了，大夫说了，过两天就好了。咱们小区啊，要有这样的物业经理，咱这是咱的福分呐。笨的，你受伤怎么不早说呀？这说啥呀？这不是正常工作吗？工作你得注意安全呀，那万一真摔坏了怎么办呀？
小米粒儿，你为啥关心他呀？我病了，是为你病的。行了，别赖叽了。我知道你为我做的一切，我挺感动的啊。真的。笨笨，你为工作这么认真负责，我更感动。那个王小倩，哎，听没听见刚才小米粒说啥？你做的挺感动，我做的更感动，多个更，更更。你输了啊！挺笨的，你更更，你跟谁俩梗梗的呢？你别走啊！就凭我的智商，敢不敢再给我赌一把？你不站那嘎达，不站那嘎达！哎，你没完了是吧？干嘛？哎，看你，不会加油。